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星。今天呢，终于要来做我们回味已久的腱子菜。这个呢，是我在看以前的影片做那个薯饼啊、薯泥的时候想到了一件事情：马铃薯吹成泥就可以做成薯饼。那红萝卜是不是也可以呢？所以呢，我就在想，如果我们把红萝卜跟马铃薯泥结合在一起，它们呢就会是一个完美的又健康的减脂食品。所以今天呢，我的食材是，没错，就是我们的红萝卜跟马铃薯。我们的红萝卜的比例呢会比较多一点，因为毕竟呢马铃薯还是我们的淀粉哦，所以呢会以这一根跟一颗马铃薯作为比例去做。那么我们马上来帮它洗一洗削皮。好，那我们先处理马铃薯的部分。嘿，好，那我们马铃薯切块，然后放到我们的盘子。OK， 再来是红萝卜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拿去蒸熟，然后再捣成泥，就可以来做我们的健康低脂马铃薯红萝卜泥饼球，都行，总之 go go。我们吹好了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把它全部弄成泥。在把红萝卜跟马铃薯捣成泥之前呢，记得在里面先加一匙的盐，让它有一点味道哈。接下来就是最困难的部分。我一直觉得煮烂的红萝卜看起来很像番茄。我的手好酸，没事做什么马铃薯泥跟红萝卜泥的比呢？都搅拌完之后呢，加上我们的配料吧。我呢这次想加的是罗勒叶跟我们的黑胡椒，真的很喜欢罗勒叶的味道，是不是罗勒中毒？罗勒叶加上黑胡椒拌匀 ，OK， 完成。那我们就转移阵地去我们的厨房，把它做成球状，放到气炸锅烤一下。我准备我的铁盘，我的烘焙纸刚好没了，所以呢，我在铁盘上面沾一点点的油，让它不要粘底。OK， 然后洗个手，把我们这个红萝卜薯泥哈包成球状，我们把它放到气炸锅160度10分钟，待会见。OK， 10分钟到了，打开，好像没什么变化，不然我们再烤个5分钟就好了。嘿，完成啦！刚刚各位看近照的时候，我觉得他是不是也可以跟别人说这个其实是龙虾沙拉？好，那我就直接吃了，直接いただきます。不是，这个气炸的这个动作，可以把它多余的水分给挤出来，然后让它变得更加扎实。重点是它的热度，通常在吃这个东西，你的感觉会是冰冰冷冷的，可是它哦，相当的 hot。我在讲什么？相当的热。总而言之呢，这东西的评价我可以给个蛮高的、啊。应该有个9分10分吧，因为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来，各位，这边要公开一下它的大卡数啦。这样子呢，平均大概是400到500大，因为它本身没有加什么任何奇怪的东西。调味料的部分呢，大家可以稍微斟酌，不要加到这么多，加一点点就好。总之呢，我觉得是非常好吃啊，虽然它的程序有点复杂。好，如果你喜欢这道料理跟这个影片的话呢，记得按下订阅。还有喜欢想继续看更多的话呢，不妨点下我的不妨清单。那最后呢，不要忘记追踪我的 Facebook 跟 IG， 有任何问题的话都可以私讯我。OK， 那我是阿静，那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